等我喝完酒回家，给老婆带好吃的。这是烧烤，来，放着。这个是手抓饼，黄豆面。买这么多？嗯。还有啊，没忘啊。你再喝点。行。哎呀，要去多少天？算了。我给你煮面了，你先吃呗。才能够彼此完全明了。不是，不是，不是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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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是，不是
你的爱，这是我长久的期待。不愿保留你的爱，那是对他无言的伤害。伤痛的心一片空白，如何面对那迟来的爱。你在哪呀？知道一切都太迟了，明天你就要带着他走进结婚礼堂。我羡慕他，同时也给你走直线呢。怎么了吗？你应该骂的会明白我的爱。虽然我衣服脱了呀，从未向你坦白，多年以来默默对你深切地关怀。